观众朋友们好，这里是大时局，我是邵峰。他一句话让全网炸锅，希望有关部门快点查我爸。这不是网友段子，而是一个炫富10亿的中国女留学生，她叫安月，月花14万，8岁拿290万零花钱，还说她爸是公务员，有外交护照，还能直接安排进体制。这是炫富还是反串举报？有人说他在秀优越，也有人怀疑他在爆父亲黑料。一句查我爸像一颗手榴弹，炸开中国权贵阶层的遮羞布。安月的 IP 地址显示在美国，自称是来自家境优渥的公务员家庭，听起来没什么特别，直到他轻描淡写地说出那句我家的存款有10位数。10位数，换句话说，至少10亿元起步。这数字放到现实里，已经超过不少中小县城1年的财政收入。而这还只是个开头。他声称自己有一张月额度2万美元的信用卡，约合人民币14万元。当网友讨论普通人1年能挣多少时，他反问道：普通人1年10万都挣不到吗？在听到初学者买钢琴的话题时，他的建议也很别具一格，买一台50万左右的就行。而他的社交平台上，生活的主旋律也极尽奢华，有小时候全家在法国凯旋门前合影的照片，页面上堆满的名牌包、豪车、私人聚会，还有那种远远望过去就知道不属于普通人的国外庄园背景。这一切都在告诉大家，他过的是另一种生活。但网友最想知道的问题是，这些钱到底从哪来？安月说我爸是公务员，可接下来的发言逐渐让事情走向魔幻现实主义。他的父亲不仅是公务员，还是厅级干部。不止如此，还拥有外交护照、中国护照以及多本其他国家的护照。安月则骄傲地称他为世界公民。他还提到自己从来不知道公务员要考试，因为父亲告诉他，你书读完回国就能直接安排进体制。更让网友炸裂的是他轻描淡写提起的童年往事。我8岁那年，爸爸给了我290万零花钱。至于这笔钱的来历，他说那年父亲做政府项目赚了2900万，所以他分到了1/10。到这里，安月这场炫富风暴已经远远超出了一个留学生的个人言论，它更像一面镜子，照出了体制特权与现实阶层之间那条模糊又刺眼的界限。评论区瞬间炸锅，政府项目还能私分利润，公务员怎么可能有多国护照？外交护照流转到家属手里，这是哪个环节出了问题？但真正刺痛人的是这些数字背后的态度。在他的言论里透出的不是单纯的富有，而是一种对普通生活的陌生感，甚至轻视感。他说，普通人1年10万都挣不到吗？买钢琴50万以内的根本不行。山姆超市是普通人，菜市场是底层人。这些话像是从另一个星球发出来的，听起来不只是炫富，更像是在不经意地重绘社会的分层线。有网友忍不住留言，昨天看了他发的，心里确实郁闷了一下，我们辛辛苦苦是为了把他们送出去吗？但这一次网友的疑惑比数字本身更浓。安月自己在大陆某平台上写道，之所以在这个平台发言，是因为我爸不看这个平台。顺便自曝，爸爸可能在外面有私生子女，并不忘加上一句，希望有关部门快点来查我爸。这句话读起来可是耐人寻味。有网友敏锐指出，这些言论几乎满格，像是精心排好的剧本来挑事，从外交护照到公务员项目2900万，从私生子暗示
到月花14万还说太少，语气反差巨大，逻辑却频频断裂。于是讨论的焦点开始偏向一个可能性，他是不是在演反串举报，也就是说，这一切可能根本不是炫富，而是在采用极端方式透露一些信息。到目前为止，安岳的真实身份仍未可知，言论背后的动机也无人能确认。如果他说的是真的，那么他无疑是自掀家门口的盖子；如果他说的是假的，那意义何在呢？但无论真假，呈现在我们面前的这套财富叙事与权力剧本，再次触碰了人们最敏感的神经。说到官二代、富二代的炫富风波，近几年已经不是一次两次了。从安岳到黄杨甜甜，再到早年的北极鲶鱼、周公子，每一次爆料都像往平静湖面扔下一颗炸弹，舆论炸开，热议不停。下面就回顾一下这些所谓努力坑爹的孩子们，表面看是他们的任性和炫富，深一层却像腐烂的苹果，投射出我们这个社会权贵的不堪。今年5月，18岁的女演员黄杨甜甜因为佩戴疑似价值230万的 Graf 祖母绿耳环亮相活动而被推上舆论风口浪尖。事件迅速发酵，并牵扯出他父亲是一名前公务员，疑似违规经商、灾后重建资金问题，最终引起官方调查。然而，官方通报的结论让不少网友当场傻眼。黄杨甜甜的父母目前户籍都不在四川，家庭成员无公职身份，也没有任何资金。父亲杨某在雅安工作期间，并未接触灾后重建项目资金，仅仅是违规经商获利3万元，被雅安市投资促进局辞聘。通报还顺便提了一句，杨某夫妇曾违法生育2娃，但现在只能生1个的政策取消了，因此依法免于处分。至于焦点，那副所谓天价耳环，官方说的更让人哭笑不得。耳环是黄杨甜甜妈妈的朋友2016年赠送的仿制大牌饰品。5月29号，应杨某夫妇请求，工作组陪同将耳环送去国家珠宝玉石首饰检验集团有限公司检测，结果显示玻璃耳饰。工作组进一步调查发现，杨某夫妇及亲属在该品牌专柜无任何消费记录。观众朋友，这个通报结果你信吗？提到北极鲶鱼，相信不少人记忆还很清晰。2023年3月，身在澳大利亚的网友北极鲶鱼在微博发帖，言辞直白，家里的存款是9位数，是韭菜们供的，爷爷是交通局局长。这条微博瞬间引发关注，也让网友们感受到一位官二代正在公开炫富。7个月过去之后，官方终于给了个交代。深圳市纪委监委发声称，北极鲶鱼的爷爷原市交通局货运管理分局局长钟庚次，因借机敛财，违规从事盈利活动，未经批准违规兼职取酬，利用职务便利为他人谋取利益，非法收受他人财物等，被开除党籍，退休待遇按2级科员确定，同时收缴其违纪违法所得。听起来很严重，但是细节呢？他究竟敛了多少财，赢了多少利，谋取了多少利益，收了多少人情？通告里一个字都没提。2022年7月，一个名叫周杰的人突然冲上热搜。他是江西省国有资本运营控股集团某公司员工，从2019年9月到2020年6月，整整9个月，周杰几乎每天都在朋友圈笔耕不辍，不眠不休地发布一条条惊人的消息，每条都可以成为腐败和财富调查的证据。在朋友圈里，他炫耀的不只是财富，更是家族的权力网络。例如，喝完酒后
父亲的副局长保证没问题了，喝白毫银侦查20万一斤，戴欧米伽手表，系 LV 皮带，嘲笑以前成绩好的同学，还要求对方帮忙办事。与他吃饭合影的人是某省委书记的孙子，一起开会的是市长的儿子，国企上市公司董事长、银行行长等等，有图有真相。心直口快的周捷甚至毫不掩饰家族在江西交通系统的裙带关系，父辈4人加母亲5人全都在交通系统任职，大伯和三伯还是高管。更令人细思极恐的是，周捷曾在朋友圈分享家族教育逻辑。老姐说，一定要对父母好啊，你爸妈给的够多了，那么多房子、店铺还有车，还给你一个这么好的体制内单位，你要更加努力啊，将来给你的儿子的肯定要超过你爸妈给你的。周公子9个月的朋友圈深耕，让中国人大开眼界。不少网友表示感谢，这不仅是炫富，更是对国企运作、家族世袭与权力传递的实景教学。于是，周捷被称为最努力坑爹的孩子。最终，当局通报周捷行为不当，造成不良影响，解除劳动合同，调离江西国控，但未涉及刑事责任。他的父亲职务被免，并接受组织调查。后续进一步处罚未公开。然而，事情并未就此结束。2024年2月21号，江西省政协原主席、曾任赣州市委书记的胡强被查，他被指在周捷炫富饭局中递烟，涉嫌收受巨额贿赂。这一案件被视为周公子事件的深水炸弹，龙年首虎落马，涉案金额或超1000万。看完这些事件，观众朋友们，你们有没有感觉，这些炫富不仅仅是孩子的任性，而是权贵家庭疯狂敛财与享受特权的缩影？从安岳的10位数存款，到黄杨甜甜的天价耳环，再到北极鲶鱼和周公子展现的家族权力网络，我们看到的是一个可以随意动用巨额资源，轻松享受特权的世界。你觉得普通人看到这些应该震惊反思，还是默默吃瓜？而这种权贵特权游戏还能继续多久？这里是大师局，感谢您的陪伴与思考，请订阅分享并打开小铃铛，和我们一起在动荡中坚守真相，在黑暗中点燃希望。